安，欢迎收看《华尔街大师》，我是詹玄英。好，来关心哦。虽然昨天晚上呢，美股大跌了190点，不过台股呢，现货中场还是收红，涨了24点，收在9693点，量能部分也放大到了1008亿。那么在期货市场呢，则是小涨了2点，利价差已经来到了32点了。后续盘势要怎么操作观察呢？现场为你请到专家，华信投顾的张大勇分析师，大勇老师好。玄一好，三立投资朋友大家好。啊，确实我们看到，其实哦，今天期货这个指数的震荡幅度哦，比现货跑得还快哦，要怎么准确操作呢？大文老师，不管怎么样，今天的盘势，我想所有的台湾投资朋友先给台湾一个赞呐，雅股最强了，我干单了啦。好，那我们讲过股市，不论你操作指数、股票啊，赚钱第一，观念要正确。要有好的观念，要有正确的观念，要有正确的方法，还要有怎样正确的好工具，啊，三样缺一不可，啊，那我讲过股市赚钱，不论你做多做空，你要了解怎样大户筹码的变化嘛，对不对？台湾有一句话，西瓜怎样靠大便嘛，喂大便嘛，对不？股市就是这样，它就是筹码的变化嘛。那大户在杀在出，当然短线怎样会向下嘛。那大户进货呢，当然股价怎样涨不停创新高嘛，对不对？我举两档股票就好了嘛。我们大户筹码，对不对？这个，来我们看一下就好了啊。我们大户筹码，今年两档股票，对不对？多精彩啊！一个是红准。红准从2354红准这一波从82块有没有大户筹码下面翻红，一路进货一路进货一路进货，从今年年初82涨到108，涨完了没有？这两天还在创新高嘛，对不对？大户筹码下面还在红嘛。那我们看另外一档啊，很让台湾投资人痛心的宏达电嘛，2498，对不对？自己看看，从年初怎样？159，大户筹码下面一片绿嘛，大户筹码一直出货嘛，都没有看到进货的动机嘛，那你为什么去接呢？是不是？从159，你看打到近日100，重挫了60块啊。那你大户筹码做多了红准，你跟着操作，从80多涨到108，还没涨完呢，又要涨3-4成呢。那宏达电重挫了5-6成呢，哦，很多股票了啊，是吧？我们顺带再看一些，啊，最近我常常看到一些，对，比如台妹老师就说自己是 A 咖的老师，不管你 A 咖 B 咖啦，今天一个好的老师，对不对？你就要让投资人赚钱嘛，你不能说你自己是 A 咖，就会员每个都变什么变 D 咖，对不对？变 low 霸咖，那怎么用呢？对不对？像马总统每天自己说什么勇马脚是吧？到最后怎样？这个大家心知肚明嘛，是不是？你一个好的总统，你要让人民觉得生活最起码有希望嘛，对不对？像以前。不管蒋经国是什么，当时是集权的时代也好，哎，现在台湾人提到蒋经国，还是有感恩之心嘛，对不对？哦，所以就是如此嘛。那什么咖不是自己讲的？我听到最近有一些投资人老师说 A 咖就带我们买的，我给你看看，啊，这些 A 咖的老师，从今年年初买的阳明，你告诉我。这什么咖啊，从18块大户筹码一路空，你看看这个叫崩盘的呢嘛，是不是崩盘？对不对？那近日很多啊，什么 A 咖的老师买什么四星科，一买完又崩，你看到没有？大户筹码我们下面就这么清楚嘛，一路空嘛，大户筹码都在出货嘛，一片绿嘛，你去接多干什么呢？啊，你 A 咖的老师36块一接完，啪又大跌30%，又快要破底了，啊！再来，对不对？哇，4月份很多 A 咖的老师，哇，美食生技股，你自己看看嘛，
道筹码空在多少？102.97，再加空，你看杀到多少？杀到70，一跌30，10张就30万了，对吧？你老是说 A 卡就带你满手这些股票，啊，再来，东硕熊投资人自己看看，东硕大户筹码空在173呢，有没有？下面一片绿，空完你看没有？啪，大跌70，对吧？所以我说你要有专业的工具嘛，啊，所以赚钱它不是很困扰的事啊。那很多投资人来到股市，对不对？参加会员以后，只有怎样啊？满脸忧愁啊，啊，对不对？每天的生活品质也变得很恶劣，满手套牢，每天很痛苦啊，对不对？你的 A 卡的老师带你买完，满手套牢，买生技股满手套牢，对不对？你看之前很多人哇说智勤那一样嘛，你这 A 卡的老师智勤你自己看看，大户筹码空在281，空完大跌40，你到今天你智勤还在套牢，啊？再来，这都是 A 卡的老师买的股票啊，什么科研呐 啊一样嘛，你看90附近转空，啪，今天又快破底了，又跌了快20，啊？再来我给你看看一档股票，啊？这个是什么？三发，我看你要发到哪？今天大户筹码才转空哦，你要特别小心哦。今天才第一只跌停板哦，对不对？股票不能乱做嘛。那我们大户筹码啊，一路送给大家，对不对？翻多的红准，大家亲眼见证嘛。不论从去年70多块翻多大涨20，对不对？转空之后震荡了3个月，那从今年82块再度翻多，今日108，一个波段上来又大涨了30%，哎，是吧？那喜欢做高价股的，你像力旺，啊，多精彩啊！啊，力旺自己看看，这一波大户筹码329块，大户筹码转多，有没有？下面一片红，大户筹码持续进货。一个转多到今天457，大涨了100多块，对吧？再来跟大家报告的普瑞，啊，这个不论是接到 Intel 也好，对吧？苹果的订单，啊，这个时序控制晶片的，跟你报告从300块大户筹码转多，今天多少？356，大涨50多块，还没涨完。所以你说工具重不重要啊？再来，之前跟大家报告的亚光也好啊，你自己看看亚光。所以股票要有多有空了。亚光从45块有没有大户筹码转空也跌啊，对不对？所以你要了解它筹码的变化嘛。大户在45块转空到货出货，那当然跌嘛，噼里啪啦哇打到35块，一跌跌30%的，从30多块附近告诉你大户筹码进货了，你自己看看，这2个礼拜，从35，哎，今天道琼大跌，对不对？今天的高点42块，今天亚光这个叫什么？我考考你们，创波段新高嘛。所以你要了解大户筹码的变化嘛。大户筹码出货，亚光也会跌啊，45跌到35啊，也很重啊。对不对？那35翻多以后，今天高点42嘛，啊，这个再来一档股票，去年以来，对不对？今年以来的啊，很多投资人赔了很多钱，很多电视老师在讲，你看美绿，从100多块，哎，你今天有大户筹码，你告诉我美绿你会套牢吗？那是不可思议的事情，怎么会套牢呢？你看我们的大户筹码，美绿在104块，有没有很清楚嘛？104块大户筹码转空出货，一路空讯嘛，一路转空，一路绿，一路绿，有没有？始终都没有翻多的讯号，一口气从104打到多少？打到60，哎，大跌40%。所以你今天美绿所有套牢的人，你都很不应该。为什么？你没有工具嘛？你在靠眼睛，靠感觉嘛？所以很多股市老师美绿100多块90、80，叫人家一路加嘛，不都害死会员？
那你今天有这样好的操盘工具，104翻空，你告诉我你会套牢吗？啊，所有美绿你会套牢吗？不可能嘛，一路转空你会去接吗？你今天有大户筹码这套工具，一打下去美绿一看，哇，104大户出货了，你会去碰吗？鸡蛋会撞石头吗？对不对？你看一直跌，一直跌，一直跌，一直跌到63块，大户筹码才开始转多。你看今天美绿，啊，你看从63块转多，你看今天高点多少？快来到72，不是很开心吗？你做股票怎么会套牢呢？所以我常讲，你有大户筹码，你怎么可能套牢呢？你有大户筹码，操作怎么样？操作会有烦恼吗？啊，操作没有烦恼，获利怎样？你才有获利的条件嘛。每天股票买了又套牢，美绿100多、90、80，怎么正好是天天跌，跌到60，吓死了，一断头又开始又涨，怎么搞？筹码嘛，你跟大户在对坐，你能赢吗？啊，对不对？再来，这档股票也是一样，无线充电的，你看迅捷，你看到没有？大户筹码在28块，有吗？大户筹码28块转空，大户筹码出货转空，一路跌，一路跌，一路跌，跌到19块，哎，这一跌跌快40%哦。那你说迅捷不好吗？所以很多股价的波动，它不是好不好的问题，是筹码的变化嘛。你看迅捷大户筹码转空，一路大跌，你看没有？跌到今日21块转多，有没有？21块翻多，你看看今天迅捷发生什么事啊？啊，全国投资人，今天迅捷发生什么事啊？给阿里迅捷涨停板呢，有没有看到？对不对？昨天21块翻多了，今天是不是涨停板？哎，今天是怎样？今天怎样？今天道琼还重挫190点呢，迅捷涨停。为什么？大户筹码昨天21块翻多嘛。所以你看工具重不重要？对吧？你迅捷你去买，从28买，一路买一路套。杀下来跌40%，融资一断头，怎么搞的今天涨停？你今天有大户筹码在手上，完全为什么涨为什么跌，一了落指掌嘛，你完全掌握大户的动向嘛，对吧？我们大户筹码是累积市场，经过20-30年不断的研发，把所有的对吧市场业内主力大户三大法人的对吧买卖这个啊多空的力道全部计算在里面嘛。你不要盲目的被基本面所盲目嘛，你再看来最近有像一些标股啊，所以很多电视在讲什么汇赚科，那有什么呢？你今天有大户筹码，汇赚科什么了不起啊？65块，你看到没有？大户筹码一路进货到今天104，哎，你今天有这套操盘工具，你需要去是不是跟那些老师追的提心吊胆啊？追10档是不是亏8档，中个1-2档。都这样干的，你今天有大户筹码，你哪档会套牢啊？翻多了就大涨，你看汇赚科从65块大户筹码下面一片红，就这么清楚。今天再创新高104，对不对？那再来像鸿海集团的群创，很多人也喜欢了，但很多人买群创都赔钱。你看到没有？这一波群创从16块大户筹码转多，对吧？下面大户筹码一路进货到今天，你自己看看，今天群创发生什么事啊？还在涨停板，那大户筹码什么时候翻多的？16块到现在一路多，清清楚楚，多空明确的不清楚的不得了。就很多人说张老师，我看你哇讲股票，啊，对，你从来还没套牢哎。我们今天有这套工具，怎么会套牢呢？大户在进货出货，你一指定江山嘛，你点下去就知道了嘛，对不对？我再看这两天电视也。很多在讲了一档标股，你想做标股也可以啊。这档巨停，很多人在讲，你看啊，你自己看大户筹码巨停，什么时候翻多的？啊，导播这可以稍微拉近一点，全都自己看一下，嗯，自己看一下，20块嘛，嗯，你说到今天呢，对不对？给阿里娃子，啊，沙扎里嘞，对不对？那下面导播下面一起，对不对？下面你看嘛，从20块到现在，大陆筹码一路进货，是不是一路涨？所以，我讲的今天是什么时代呢？
你绝对要有专业的工具了，相信人，对不对？很多人相信马总统，哇，633投完票到现在，对不对？哇、哦，马家扁等于什么？啊，你一辈子也不相信人，对不对？所以我跟你讲，绝对要第一要好的工具，啊，在我强调指数操作，对不对？我强调指数操作，我们要赚的是什么？熊投资，啊，你要赚什么？那指数操作你要赚的是什么？你要赚的是波动转折的钱嘛？因为指数，他就坦白讲，指数不要谈什么波段呢、啊。你跟我谈什么波段？一个月就要结算一次，你谈什么波段呢？你不是脑神经错乱了吗？我常看台湾一些做指数的节目，一做多，哇，主升段，哇，上看10000、20000、30000，一放空的人，哇，是不是上礼拜有的股市节目，很多这些 A 咖的老师，哦，下礼拜下看9300，下看9100，对不对？要不然每天就拿一些这个乱七八糟的讯息，啊，今天很多人节目，哦。这个美国什么恐慌指数又创新高了，每天拿这些来吓自己。我看跟美国恐慌什么关系？是你自己恐慌啊，自己吓得要死啊，对吧？之前4月份带人家乱追生技股套牢，现在恐慌得不得了，怕被投资人打的，当然恐慌。不要乱坑他。我讲过指数，你就掌握转折，掌握什么？掌握什么样的转折？掌握到白点的波动嘛。我一再强调，今天不管是大多头、大空头市场，不管是涨潮退潮，你看看海浪，哦，因为涨潮就这样一直进啊，浪就不退了，啊，那退潮呢，海浪就一直退到不见了。今天不管涨潮退潮，它都有波动，这就波浪理论基础嘛。指数也是一样，不管多头空头，它都是波动，那你要选取它有效的波动。我讲了什么是有效波动，白点的波动，这才是利润嘛！你不要搞那个十几点、二十点，那个搞得你钱没赚到，命去掉半条。所以，一个城市的设计要有一个合理性，啊，那我们这个大户筹码，对吧？掌握所有的法人进出，啊，业内的这个主力大户的这个下单量，我们掌握的是白点的波动，有效的波动嘛，是不是？我举个例嘛。啊，所以一机在手，你快乐无穷嘛，没有烦恼嘛，对，但是你要根据专业相信程式嘛。我考考大家，这两个礼拜到底有没有行情啊？啊，谁能回答我？很多老师看空看了一两个礼拜，对吧？做多了也喊了一两个礼拜，我给你一个答案好不好？上个礼拜5月19号台指在多少？来导播稍微拉近一点，上礼拜台指在多少？9700，哎，今天呢？嗯，今天台股加权指数后来收盘多少？96，是不是9700附近？对，混了一个多礼拜，原地踏步，你看懂了没有？你看懂这个盘没有？多妙嘛，就是波动嘛。那你看看我们大户筹码，5月19号9710转空，这是多少点啊？下面翻绿转空，这是198点呢、欸。一个空下来就是198点，怎么不是钱呢？啊，所以我常常讲过，你只要掌握到白点有效的波动，哎，一趟100点，3-4趟，不就400点吗？指数400点就一倍耶。打下来5月21号9512有没有？告诉你在9550附近，大户筹码转红翻多，哎，一涨又是快100点了。涨上来5月23号，告诉你9640附近再度转空。翻绿转空，杀下来又是80多点，打下来告诉你大户筹码再度转红哦，进货哦，导播稍微拉近一点，有没有？告诉你5月25号，告诉你大户筹码9604又翻多了，昨天一开盘9606还是多哦，有没有？又翻红了，昨天呢拉到多少？又是9725，又是120点，哎，这一个礼拜以来，啊。大户筹码转空190，翻多93，再转空86，再翻多120，这4趟你告诉我多少点啊？有没有行情？你每天那边死多头，每天那边死空头，每天等着放空的下看9100，下看世界末日，对不对？做多的是上看1000点。抱歉，这混了一个礼拜你白干了，因为它根本就在9700附近啊，不断的波动，
百点的波动，这就是有效的波动。你掌握到这有效四趟，这不就400多点吗？怎么没有行情呢？是不是一倍的行情？昨天大涨有没有？我们特别在公开呼吁，昨天一早有没有？9:25，台指多单反弹9700附近，逢高要获利有没有？谈到9725，你说张老师，你昨天怎么知道要卖？啊，张老师你怎么昨天就知道今天道琼要跌190点？骗鬼，我怎么知道？昨天早上为什么要卖？我是不是特别考大家？为什么昨天从9600附近谈到9725？为什么要卖？为什么涨了多少？是不是100多点？百点的获利，这就是我们的目标嘛！目标到了，你要怎样？你要贪心了，你要上看500，上看10000，对不对？所以昨天9700附近赶快卖，你看到没有？今天多漂亮啊！啪，打到9601。哎，昨天你不卖，昨天中了，你买了9600很漂亮，涨到9700你不懂得卖，今天开盘呢，你灰头土脸，是不是一无所有？那今天打下来，你看到没有？我们 Kitty 城市有没有大户筹码？来，导播，再拉近一点，到了有没有？到了9650附近，再度翻红，再度翻多，是不是又拉到9698？再度翻多，你再度切入，是不是又将近40-50点的涨幅？涨上来有没有？涨上来为什么要卖？有没有看到？到了尾盘，9650翻多了部位，大涨9690附近，赶快再卖一趟，是不是又涨了40多点？为什么要卖？来，导播。今天到了尾盘，9691再度转空下来，是不是40点？今天这两趟就好了，9650翻多48点，9691翻空40点，今天这两趟又是将近80多点呢。所以你掌握到有效百点的波动，你自然是操作没有烦恼，好吧？那关于我们的程式如何下载啊，如何把我们这套有效这个大户筹码把它带回去，跟着我们同步操作。好，我们先休息片刻，想要掌握更多投资讯息，广告回来带你了解。专业让华信投顾总能发掘潜力投资。20多年来，华信致力于更高的目标、更深远的眼光，为客户发掘更优质的投资机会。致富专线02-2392-3988，2392-3988。Nothing's the way it used to be. 巨石强森。We're supposed to protect our kids. I love you, Dad. Don't you quit on me. 再等2天，加州大地震。我想要 iPhone 7，快去亚太电信。我想要 iPhone 8，快去亚太电信。我每年都想换新 iPhone， 就在亚太电信哦。免等月满，免违约金，到亚太半年即可换新 iPhone。欢迎新马申办哦。亚太电信。You need to get out now. Because your life is going to depend on it. 今年暑假。破表震度 Bring her back. 猛烈来袭，5月29，加州大地震。新鲜水果遇见澳洲和牛，变成了清甜爽口的黄金莓果和牛堡。看见安心的笑颜，莫斯巴嘎。新鲜水果遇见澳洲和牛，变成了清甜爽口的黄金莓果和牛堡。看见安心的笑颜，莫斯巴嘎。乐屋网的物件比这棵大树的叶子还多，我们数给你看。经过9天的实验证明，大树有26万片叶子，而乐屋网的物件居然还多了10000以上。乐屋网有超过28万笔物件，真的比较多。快上乐屋网，好物多更多。We have an asset out of containment. We're not in control. We're going after it with everything we got. 侏罗纪世界6月10日盛大开幕。雇我家这个小淘气已经够手忙脚乱了，再加上5个同学，这时我的头却好痛，疼痛闪开，森林之王又回来喽！全新普拿疼止痛加强定，含 Optizor 瞬解技术，临床证实能有效打击较强疼痛，24小时排出体外。普拿疼止痛加强定，打击较强疼痛，生活更精彩。
跨界大师，今天期现货呢是同步走阳的，那我们就筹码面来看了。今天呢外资现货是小买了25亿哦，不过期货空单还有4000多口。究竟在这样震荡的盘势，后续要怎么操作呢？赶快把时间交给戴文老师。好，股票赚钱观念一定要正确，方法正确，一定要懂得买主流，然后大波段操作，大波段获利啊。像我们的亚光30块买完大涨70%之后，再转进原相60多块又大涨一倍，对不对？看从100到170到330。如何循序渐进倍数获利啊？好，红准从70多块一路给你报告，全国投资人来到108，又涨了50%哦，是不是？你又看到这种大波段的获利了。再来混血镜头的亚光达到35块，连续大买飙到39，昨天41，今天呢42哦，又涨了21%哦，亚光会涨到呢，好不好？再来 Type C 商机的普瑞，从300多块告诉你大户筹码转多，全国投资人。给阿里高点356了哦，又看到了哈，大波段的涨幅。再来美绿104转空大跌到63块转多，今天来到72。之外，无线充电迅捷一样，从28块转空大跌30%，从21块转多，今天呢迅捷呢哦又开始喷出了，好不好？大户筹码，相信操，相信啊专业的工具，你才能怎么样操作没有烦恼，获利很轻松啊。你今天没有工具，搞到满手套牢，对不对？东听西听，图说乱追啊，到最后满手套牢，得不偿失。所以，当你习惯赚钱之后，你自然而然就会赚钱啊，对不对？方法正确，观念正确，好不好？那现在如何啊？我们大户筹码30年来首度的全面大公开开放，好不好？如何跟我们同步拥有大户筹码 APP 程式？如何到 Google 去搜寻下载我们的 APP 程式？欢迎大家跟我们同步使用真正华尔街顶尖的操盘工具。好，非常感谢大文老师哦。而明天呢，台股要挑战月线了，能否顺利呢？请锁定华尔街大师。感谢您的收看，明天同一时间再见。